大家好，咱顶一回讲到这个咱人用一个 model， 咱直接甲合作模图，用这个模型做一个法度来理解这个世界来做分析，来交流咱的想法。顶摆嘛有讲到讲，咱找机会来讲一个组成这个世界上介基本的一寡元素迄英文叫做 atom， 就是咱把翻做原子这个原子你会当甲理解做讲，伊若像是迄种Lego迄种斗角你用无共的方式去甲斗起来，伊就会组成无共款的物质。好咱今仔日来看近代啦迄个18、19世纪甲即马，做者科学家因透过实验甲一寡理论的发展，豆豆去甲即个世界的本质，咱的目睭看到的、摸到的、感受到的，咱逐工食的啉的、吸的空气，伊到底伊上介基本的形体，伊的原理是啥物货因为我个人的知识有限啦所以我即马直接讲的，敢若是差不多初中、高中的自然科的范围若有讲了无校正的所在也是毋对的所在，大家较留话互相参考伫人讲一样米饲百样人这中职业米古早伫希腊的时代因咧铁学家逐工踮遐咧想讲咱即个世界到底本质是啥货有一派因就讲即个所有的物质你拢会当一直切到无限小，无一个真崩的时阵毋管切偌细拢会当切到无限无尽的安尼正手边另外一派就讲无，即个世间宇宙的万物有一寡基本上小，咱无法度去甲切开的基本的元素迄个字迄个字就是咱头拄咧讲的即个 atom。听讲照我所知影啦网络找着资料，甲迄阵课本读到，即个 atom 的概念就是对迄阵来的到近代有一寡迄阵的迄科学家像画面即个道顿伊迄阵应该算是化学的啦伊透过伊的化学实验甲一寡测定伊就提出一个看法，讲组成物质的物件有一寡基本的元素这个元素伊迄阵有一寡符设计一寡符这个元素按照伊无共的组合，会当组成无共的物质迄阵伊的概念是安尼。毋过呢，若按照伊的理论有一寡现象是无法度解决的当然豆科学就是安尼你提出一个看法大家去检验看实际上当地的情形，你的模图有法度去解说若无法度表示你这个模图这个 model 有一寡无校正的所在也是讲理论毋对的所在大家还佫提出新的方法安尼伫倒腾了就是这个谈性咱甲合作谈性啦谈性甲好一个咱较好讲的名安尼伊迄阵上早伊做一个实验，伊做的这个实验是安尼这是将伊会当有一寡放射线出来详细物件咱以后若佫有机会佫讲互较有咧。简单讲伊这是一个压力抽较足低接近真空的一个玻璃管伊对这边伊就是一寡电极棒有正甲负的伊有一寡伊迄阵讲的放射线会走出来这个放射线当然目睭看袂到啦其实伫这边有一寡夜光的迄种材料拍起讲伊的发光你会当看到讲这条放射线弹出来到底是拍到倒位迄阵就做一个实验讲伊伫放射线的顶面下骹遮放一个电场正甲负的安尼，结果伊这个电场一开起来这条放射线本底是直直拍到遮的总歪落来而且伊是歪对正的这边，表示讲伊迄阵就推论讲安尼这条物件内底一定有带负的电性会做细粒的粒子，所以讲伊较因为遮一通电有电场，伊就迄个伊对正这边扭落来迄阵就提出一个想法讲安尼咱的物质内底真有可能就是有一寡基本的粒子迄物件内底有一寡带负的电性，做细粒的物件，这个是后来咱咧讲的电子啦因为伊规个物件拢总是无电性的，咱对外口总体来看伊是无电性的，所以讲伊若有法度包含这种负的电性，表示伊规粒都有其他正的电伫内底。因为迄阵伊无进一步的证据伊敢若会当设想讲安尼可能是一个哪像拢正电的空间内底有踢几粒这种有电的物件伫内底，就是咱即马知影的电子这个模图
因英语咱伫团就是叫做葡萄干的布丁的迄个模道吼，伊就是讲咱迄一糊布丁内底有一粒一粒即种葡萄干安尼吼。我就想啊，若用咱食的物件吼，碗粿应该是嘛改成啦吼。过来吼，即个罗斯福 Rutherford， 伊若像是头拄啊，迄个谈成的学生的款，我毋知记毋对无吼。伊咧做实验的过程吼，伊就发觉到迄个咱咧讲迄个碗粿模道迄个吼，葡萄干布丁迄个吼，伊就做一个实验，伊讲啊，准讲头拄迄个模道是正确的吼，咱准讲照一粒正电的圆珠，内底有一粒负电的物件吼，散布伫内底。安尼吼，伊做一件代志，伊就是摕一张足薄的黄金的报纸，伊用一种叫做阿法的迄个粒子，去带正电的啦吼，迄粒子去，咱像用枪安尼去来弹，咱去弹枪支安尼。若准讲即个金报纸内底这黄金的圆珠吼，伊就是内底构造成一款形。安尼即个带正电的阿法的这粒子拍过时，伊应该大部分拢会足轻松就探过这黄金的圆珠，因为伊算介重啦吼，咱会当安尼简单安尼讲。这负的电甲这内底正电对伊的影响应该无介大。咱有讲过一个咧吼，即咱像讲你摕枪弹张纸安尼就对啦，你的枪支应该弹着对面遮吼。毋过因真正去做实验的时阵，发觉到是足奇怪的代志。大部分确实拢弹来对面吼，弹伫遮。有少部分曲折的角度吼，小夸大，无介正常吼，无合理就对。佫较有诶，佫较合，直接倒弹倒来。咱头拄咧讲迄个譬如吼，你举一支枪弹一张纸。结果枪支倒弹倒来，这是真奇怪的代志。安尼表示咱头先讲的，你科学上你原底这个无法度解释这个现象，表示这个想法可能有啥物无带妥当，还是无正确的所在。尾仔因就用因迄阵实验的基础吼，去提出另外一个模度，伊就讲，安尼内底咱原底讲散布伫规粒球内底迄个正电吼，应该是集中伫正中一元安尼。这所在正电作用的，大家拢集中伫遮。安尼头拄迄个咱讲有哪正电性的迄个阿法的粒子接近到这个核心的时阵，伊就正电拄正电，伊会倒弹吼。若切着边啊，伊就偏一个角度安尼。剩的空间一个圆珠内底，大部分可能拢是空，敢若这一粒一粒，咱头讲的葡萄干啊吼，迄带负电的电子伫这个空间内底安尼，这个模度就会当较合理去解释这个实验的结果吼。咱会当看讲。安尼，这个模型就已经搁改做另外一款形态，会当解做新的一个实验的结果。这个模度吼，咱用另外一个图来看，伊就是讲正电拢伫中，集中伫中吼，这电子带负的电性伫外口安尼。这个做成功吼，中一粒日头，咱的油星吼，咱的 planet 像地球啦、火星安尼伫外口安尼射能拢安尼射。所以讲某人甲这叫做吼。一个若太阳系安尼，若油星咧射恒星安尼一个模度吼，用这种概念去理解这个现象安尼。罗斯福了，佫有一个车队克吼，车队克，因迄阵做会佫继续做实验去探讨的理由是啥呢？你若照头拄这个概念去看，因参迄当时科学家有做一寡迄个原子内底遮的物件的算质量。质量是参重量无共吼，毋过因为咱袂讲伫迄个概念，大家若无了解，咱暂时甲当做重量来看，吼，就会使。伊测无共的即个质量吼，发觉着讲，我若照即个模度内底有正有负的，伊佫有一个条件，因为规粒咱头讲伊无带电，你若负的电有规粒，正的就要有规粒，吼，就要共款的数量，安尼较会对消。毋过若照即个模度吼，因迄阵就发觉着讲。安尼算起来吼，迄原子的质量毋对，差真济吼，差要对半。到尾伊就做一实验吼，迄我个人有就头拄讲啦，知识有限啦吼，资料读袂遐透，毋敢甲大家后白讲。简单讲就是，伊尾仔就发现讲，内底有一款参这质子的质量差不多，毋过伊无带电性，所以伊就是中性的，叫做中子吼，中子。到遮就差不多现代。咱大部分的人伫课本内底吼，是咱家己读册会当看到的即种原子的模度，大概就是安尼啊。有一粒核心足重的吼，规个质量拢集中伫遮，内底有带正电的质子，甲无带电的中子，外口有细甲粒仔的电子伫外口安尼咧走。共款吼，即个一零两零吼，这无共零，这个是近代量子力学伊内底的另外一个概念。这咱后摆有机会还佫讲着吼。要讲的就是讲，这敢若是一种解说某一寡实验结果的模度。
伊毋是代表真正内底电子甲中子啦，一组因的大小吼，还是因咧运动的形体就是安尼。啊，你若准讲吼，像讲你若伫网络去找，你佫有当时看到像即种足奇怪迄种，总是迄个原子的核心，啊外口即个空间就是电子会出现的所在。即款物件大概，若我无记毋对，应该是高中的课程内底较会去讲到即个物件吼。这道咱今无法度讲这啦吼，可能是互大家知影讲，你会看到足侪种无共的模度，拢咧讲原子啊，因的性质无共，是因为因咧表达的重点无共款。啊，有诶是过去科学诶研究，啊，就会去换一个新的模度来解说新的现象安尼。所以讲有头拄个概念了，咱搁倒来看即种咱定伫生活中看到人诶咧讲着啥物原子能啦吼，还是啥物货核子诶迄种度吼，就会看到中一粒核，啊边仔有足侪个安尼，咱迄油青咧射行星迄个轨道安尼吼。你即马看即个图了，应该去较有概念啊啦吼，安尼嘛应该有一个理解，就是讲这敢若是一个表达的方式尔，毋是讲真正生做即个形。好，有头拄仔的基础了，咱就会当看即个图，遮个字毋免看啦吼。这是咧讲，这足趣味哦吼。咱头拄学到的正电一组吼，迄个物质的质啊，伊英文叫 proton， 所以才用 P 吼啊，因为是正电的，带一个正电。啊，外口这个 E 是 electron 电子吼，伊电性是负的。啊，佫有一个 neutron， 应该是无写毋对啦吼。这个无带电，所以遮拢无写。啊，咱看哦。咱即个世界吼，咱即个世界上简单，就是一个正一个负，安尼合做伙拢总就是无带电，这就是一个叫做水素上简单的元素吼，原子。啊，你若加一粒正电入来，两粒质子，你外口来配两粒电子，啊，这个时阵你爱有中子入来，伊较会当稳定。叫我小插播一下吼，这个物件后摆若真正有机会。我记得嘛是高中的物理课，我都讲到这，就是讲咱想一个简单的代志吼，这个两个拢是正的电，迄个咱像咧吸少两个拢同款的特性吼，伊会互相推塞，伊会甲对方塞开。啊，你来正甲负的，较会吸做伙。啊，这个引发两个足趣味的问题哦，这两个拢是正，伊啥袂弹开。啊，理由简单讲就是因为有中子伫内底，你甲当作鼓啊吼，安尼较法度稳定甲做伙，无伊这两粒一定会拆开的。过来，头拄咱讲的正甲负会相吸，安尼是安即个电子伫外口走来走去时阵，伊就是要吸入来内底。即种物件有哪介有意思吼？安尼表示讲，咱即个模度解说，咱头拄提出的即个问题，即咱若有机会讲到高中迄个程度的物理的时阵，就会当小可解说即个代志吼。好啊，要讲是，你看即个核心一粒，外口一粒，内底两个正，外口两个负的，吼，啊，佮加两个中子。伊就是完全无共款的物质，伊的化学性质、物理性质拢总无共款。啊，我若佮加第三粒入来，这嘛是变三粒，外口嘛是三粒，这个又佮是另外一个元素吼。啊，你若内底正的愈侪，外口负的就爱对咧愈侪，中子嘛会对咧愈侪，啊，伊就愈来愈重吼。就是一个水素啦吼，啊，这日素，啊，这个是石素，啊，这个是镁用。你安尼去甲想，这物件。伊的性质真无共款，毋过伊内底就是即三种粒子去夹出来吼。啊，若有即个概念啊，后摆咱有机会讲到化学的物件，咱较过来看即个周期表吼。即个表顶悬就是甲咱人即马所有的自然界有的，也是咱人家己合成的一寡元素吼，照一寡伊的次数甲排列落来吼。啊，你若有头拄即个基本概念，咱后摆再来讲即个时阵，你就会当较好理解伊是啥物意思。好。咱原子的模度就讲到这吼，啊后壁咱有机会还佫继续来参大家分享这个概念吼。以上，感谢大家时间。